好，那今天这节课的话，我们来学习我们的声音效果。那声音的话，我们前面有讲了它这上面的一些操作，对吧？那它这边的一个面板的话，我们是没有去给大家去详细讲解的。好，首先我们先来认识一下它的基础面板啊，它能够调节的内容。那我们看到第一个就是调节我们的音量。那它的单位的话呢是 dB，那现在我们看到是0，那就是它的一个声音的话是一个正常的响度啊，我们可以听一下啊，现在它是这样。丹田野泛起一片金黄时，对吧？那你可以去给它，当变复数的时候，那就是我们的音量会在降低。OK， 当它完全变为这个负的，这个单位是叫负的无穷啊，那就说明我们的声音已经完全没有了。我们可以听一下。对吧？就完全没有了。那如果你给它好再加起来，它的声音就会好变小，然后呢，好又可以变大。那我们有时候在一开始的时候，我们可以给它加一些关键帧，让声音慢慢的起来，又慢慢的消失，对吧？那就可以做出这样的一个效果。好，往这边的话呢，就是去加大它的一个音量。那当我们加大这个音量，我们可以在我们的时间轴上发现我们的声音，它最上面会出现这个红色的。好，这样的一些波形，好，现在它是没有的，对吧？现在它是处在一个，比如说正常情况下，它这个红色这个部分就稍微有一点点。那么我们在观察声音的时候，或者是以后在做片子的时候，我们都可以通过观察这个波形来判断我们的声音它是否是正常的一个响度。那像现在看到的这个，那么其实声音它比较正常的一个状态的话呢，就是现在我们所看到的。这个样子，就是它的好，我们可以给它好拉大一点，对吧？然后呢，像这种没有任何一个这种冲红啊，它出现了这个黄色的这种状态，我们称之为冲红，或者是叫做太爆了，就是声音可能在出现红色的这个部分，它可能音量会比较的高一些，我们可以听一下。秋姐姐已经悄悄地来到了人们身边。对吧？那像这种没有任何的这种红波形的时候，那就说明它的声音是处在一个比较正常的一个范围的。那它有一点点这种红色，那就说明它有一点点爆，但不影响我们去倾听啊，就说明这个声音它只是稍微的可能高了一点点，然后但是不影响我们正常的一个听觉啊。那我们如果在调节音量的时候，这个时候它已经出现了，我们可以看到，当我们去调节音量的时候，我们这一根线就是我们的音量线，它也会往上升。那当我们的音量大部分都出现这种红色的这个波形的时候，就说明我们现在这个音乐大概它的音量都是比较大的。我们来听一下：清晨的田野，安静而唯美，薄薄的雾给对吧？是不是就已经比较大声了？那如果我们全部变得很大声，甚至是当我们调到这个我们的一个这根线它已经开始冲到最上面的时候，比如说我们现在调到这个时候，那这个线已经冲到了最上面，然后呢，同时我们所有的波形啊，它都是一个就像一刀切一样非常整齐的这种状态。那这种情况就说明我们的声音已经过爆了。我们可以再来听一下，阵瑟瑟秋风吹来，一望无。对吧？那遇到这种情况，或者说以后我们在做片子的时候，你的音量加到这种太过爆了的话，那它就属于一个不正常的范围。所以我们在给音量去添加大小的时候，我们没有必要去加很大。那一般正常情况下，比如说你的声音比较小，我们一般这里面就是加大的话呢，我们加10个 dB 左右就可以了啊，加10个 dB。比如说现在你觉得你这个声音太小了，我们加到10。加到10，其实它已经过爆了，对吧？那正常情况下就是5到10，加5到10。然后呢，降的话呢，我们也是一样，比如说我们觉得这个声音太大了，那么我们会降多少？负的15 dB。那如果你降太多的话，这个声音就太小了。比如说它低于15 dB 以后，15 dB 它是这样的，对吧？那如果它再低于15的话呢，其实已经很小很小，完全听不到了。那在我们的影片当中，我们还会加一些音效啊、背景音乐啊，那就直接完全没有这个声音。所以呢，我们就是我们要加音量的话呢，一般就是加5到10
正的5到10dB。那要减音量的话呢，我们一般减负的15dB 就可以了。那大部分情况下，其实我们是比较少的又去调这个地方啊，我们就是稍微的加一点。其实你可以根据你的一个影片的实际情况，然后去添加，也不一定说非得要加到我刚刚说的这些参数。这个参数它针对的只是大部分的音频，那我们也是需要工作的时候啊，具体情况具体分析啊。OK， 那这个是关于我们的音量的调节。好，这个叫荡入时长。荡入时长，我们的每一个音乐你选中它的时候，它前面这里会有一个小点点。那这个小点点的话呢，我们可以给音频去做一个荡入荡出。好，你去拉动它的话，我们可以看到它就会有一个这样荡出，那么我们的声音就会有一个慢慢出现的效果。丹田野泛起一片金黄时，秋姐姐，对吧？那这个叫荡入荡出。那你可以调这个地方，那你也可以通过音量来控制。比如说啊，我们在音量这里面啊，对吧？我们在一开始的时候打上一个关键帧。好，我们可以让它的音量完全消失。然后呢，好，走到这儿的时候，我们又给它好加起来。那这个时候呢，它其实也有一个荡入荡出的效果。丹田野泛起一片金黄时，秋姐姐，对吧？所以呢，我们去给它去不管你是去调它的这个，调它的这个效果啊，你到底是要想通过哪一种方式去调节呢？其实都可以啊，只要你能够做到你想要的这个效果就行。那这个是荡入啊，这个是荡出。好，然后呢，这个叫统一响度。那这个统一响度的话，就是说它可以让你的原片保持在同一个高度。那现在我们可以看到，像我的这个音频里面，可能有一些地方我的声音可能会稍微弱一些，对吧？那像比如说这个地方的声音和这个地方的声音，在波形的观察上的话，这个肯定是小于这个的。然后我们来听一下，安静而唯美。薄薄的雾给，对吧？是不是这个地方可能是比这个要弱一点？只是它的一个大小相差不是很大，所以我们在听的时候感觉还能接受。那有一些情况下，就比如说我们在制作或者是我们在剪辑的时候。我们的配音它可能是由不同的人来配的，或者是我们从不同的影片摘取下来，那这就导致我们的音量它并不会在同一个响度，同一个响度。这里面的话呢，给大家去科普一个小技巧，就是我们的声音0到5dB。那如果它相差0到5dB 的话，我们用耳机或者用我们的音响播放的话，这个声音的响度的区别它不会很大的。但是如果是高于5dB 以上，对吧？如果是比如说好，你的音频1，然后呢是好音频1它的响度，然后可能是5，好，然后呢你的音频2的响度，然后的可能已经达到了12，那这两个之间相差是多少啊？相差是7相差了7个响度。那我们在听觉上就非常明显，你的听觉感受是这样子的比如说这个地方是这样的，然后呢听到这它会忽然就升上去，对吧？就忽然升上去，然后呢就会有种声音忽高忽低的这种听觉的错觉。所以我们在制作的时候我们一定要去统一一下它的响度。然后呢，统一响度其实就是把我们的5和7的这两段素材5和12的这两段素材，取一个比较正常的范围，比如说5加7，然后它们总共是5加12等17除以2，对吧？然后平均一下，差不多是10多，然后呢就给它们俩统一到10多。那这样的话呢，5的这个也大起来了，然后呢12这个呢它也不会降很多。那我们在听觉上的话呢，就可以实现一个声音保持在同一个水平线上，然后呢就不会造成声音的一个听觉的起落那这个叫统一响度，对吧？那像我的这个，因为都是我录制的嘛，所以它整体的波形都处在一个比较平均的状态。那你也可以选中它好，我们可以复制一层出来。那这一层我们作为一个备份 Shift 加1，我们可以给它隐藏一下，对吧？那像这个我们就可以好给它统一一下。那现在它就在处理，大家可以观察一下它的波形，是吧？现在观察了波形以后呢，基本这个波形都处在一个这个白色的线之上，然后我们可以跟下面的这个我们可以对比一下 ，Shift 加1，
哎，对吧？然后呢，下面这个是大概都是高于这根线，然后这个呢，它大部分是低于这根线，以我们的音量线为标准。然后呢，所有的波形啊，稍微的高出一点点呢，比较的波形比较的统一啊。然后我们来听一下，秋色田野上蒙上了神秘的面纱，对吧？那这个叫做统一响度。OK， 然后呢，它现在统一响度。统一目标到负的21 lux， 就是就是相当于它给你们给这个声音音量统一的给它降了负的21啊。OK， 那这个是统一响度。好，这里还有一个叫人声美化。这个人声美化呢就比较有意思现在比如说你觉得我这个声音不好听，那我们可以给它去添加一下声音美化，它现在正在处理中啊。OK， 上面这个它还在处理，还没有处理完，我们可以稍微等一下，让它先处理完。OK， 那现在它已经美化成功了，我们来看一下它把我们的声音美化成什么样子。薄的雾给秋色田野上蒙上了神秘的面纱。到了中午，太阳公公好像给庄稼们抹上了，对吧 ？OK， 然后我看一下这个，我们可以往下这种去移。好，按住 Alt 键，我们再往下去移。OK， 我们给它都移到这边来。好，我们给它对比一下，对吧？这一段是我们的好备份的这一条，然后后面这个我们把人声美化给它关掉。OK， 然后两个声音我们一起来听一下它的区别。然后第一段是美化了的，然后第二段是没有美化的。我们来听一下它的区别。首先我们先听一下没有美化的。当田野泛起一片金黄时，对吧？好，这个是没有美化的。OK， 然后呢，我们接下来听一下美化了的，大家记得这个声音。当田野泛起一片金黄时，其实上面美化的话，它就是让我的声音可能在声音的磁性上，然后呢有加了一些锐化，对吧？或者是我们俗称的均衡啊，就均衡一下我们的声音，然后呢让它变得可能会更加的稍微的尖锐一点，然后从听觉上来说会更加的标准一点，普通话更加标准一点，然后我们的周边的噪点，然后呢会降得更多一些，然后呢没有添加的时候，它可能会有那种比较沉闷的一些感觉，然后呢整体的声音的话，它可能就会比较的闷一点，闷闷的这种感觉，是吧？那美化啊，这个是美化，那你也可以根据需求，然后呢去调节它的一个美化的强度啊。OK， 那今天这一节课的话，我们就先学到这里。下一节课我们来学习后面的声音效果和变速。那我们就下节课再见啦。